看抛光的怎么样？今天介绍2款抛光机啊，瑞奇的，这个型号是9518啊，这个盘的那个里面的那个轴是16，还有一款，这个呢是9318，这个里面的那个轴呢是14。所以就是你买那个盘的时候要看它的内孔，要不然等一下不对。这2款机呢都是1200瓦啊，转速都是最高3000转。这2个的体积大小都是一样，重量也是3.2公斤啊，都是有带这个副手柄的。这2款机都是6个档位啊，1到6，现在是1可以给它抛脸了。2档。3档，4档，5档，6档。这2款机呢，一般就是汽车美容抛光哦，还有就是工厂里面那个产品抛光。私人呢，基本上是用不着，但是有些人他舍得去给自己的车买着抛光。